母女有共同的目标啊。对啊，哎，昌哥，你真的不了解。不一定那个女儿她的心态会跟，有的她也希望这样。真的，你看是真的。母女共同目标，两个这个问题是这什么？哪是共同目标？是先给她一个价值的灌输，这哪是？哎，你给她灌输，那个女儿她有接受，表示她的。不一定小孩子那么小孩子谁，不一定小孩子到你的，你给他灌输什么，他就是配合你。黑马爱多啊，黑早给啊，马马干嘛？这条路，两一加一大于二，你知道吗？这个香港首富哎，叫就是还没有结婚了，但已经到等于是已经嫁到香港首富的豪门了，就是女儿。当时就是有共同目标，其实最早是，其实我跟你讲，他这就是妈妈一开始是为了英皇的那个合约嘛，被冷冻，母女两个去找了一个法师做法，结果哎解决了。妈妈一看，哇，这个方法，这个法师好厉害哦，就偷偷去找这个法师，因为女儿就跟一个音乐人，一个穷的不是很有钱的音乐人谈恋爱。妈妈想，这法师既然这么灵，把他桃花劈断，又做又灵了。这个时候妈妈就跟女儿好好谈了，说你看怎么样，以后我们现在要怎么样，就母女达成共识，要嫁豪门。再认识，刚好认识李泽楷了，再做一次法，你看啪进去了。就是我们也没有办法判断说他的价，就是我们只能说他的价值观跟你我不一样，对不对哈？那他们朝他们的这个目标去做，对不对？那当然这出来嘛，这一定要还的嘛，对不对？那将来就不想用什么来还的了嘛，那你就要到你东西，毕竟要舍掉你要不到的东西，对不对哈？可是还有妈妈帮女儿安排饭局的，你听过没？有，就是，其实我们没有在这张里面的，不要乱想，不要乱想。然后这个安排饭局可以安排到，就是说，其实就是，其实好像到一个新的一个工作环境，他妈妈就会主动递名片给人家。然后也就是试一下，会甚至约那个他觉得有可以帮他找到客人的工作人员约来吃饭哦。然后其实我们也是好几个人一起知道才知道说有这个事情，不然就是都是各自试一下，感觉好像是你有专属委托我帮你介绍什么，就是其实也有这样的妈妈，这种都是不是不可能的。我那时候还有，我觉得他妈妈有，因为那个是我的好朋友，那这也是发生在我学妹那时候，认识一个非常有钱的人，可是因为那有钱人大我快要30岁，所以我完全没有兴趣。那因为这是我的好姐妹，我就跟她说，这么老人你也想要追我，怎么样怎么样？我跟你讲，他就把这件事告诉他妈妈，他妈妈打电话给我，他说：“那不然这样，你不要，你可不可以介绍给他？”对呀，哇，是啊。那我老实说，我就真的介绍给他。对啊。那现在他是他先生啊，对，所以他大概10年前跟我说他帮他先过60大寿，我整个在笑到这个很奇怪。他说：“昨天我帮我老公过60大寿，就觉得那个没有办法。”我没有办法意会，因为我帮我爸是有过60大寿，那开心就好了。可是你看，我朋友他也很开心，对啊，所以真的不是说他会觉得有压力，他没有，他也乐当有。我告诉你，没有压力的真的还是居少数，所以我不能因为牺牲那些有压力的小孩子。对，没错。我听说有演艺人员真的，我看现在哈，为了栽培小孩也真的是不遗余力哈。对啊，像下一代，像崔佩仪的儿子啊，像欧阳妮妮他们也都很栽培啊。哦，那一天那个欧富娟就是讲了一个事情，他富娟当着我的面哦，就赞美说欧阳妮妮很会画画，很会跳舞，问就讲哦，我就跟他说，我说这种妈妈最讨厌，就到处爆孩子的料，就是。搞不好这件事他不想让人家知道啊，你知道欧阳你就在我旁边啊，傅娟就很得意说，不会啊，我们家欧阳你非常的高兴我这样对他呢，你知道欧阳你完全反射性就会说你乱讲，每次你这样都很烦，就是也是很多教育专家现在都要我们要公开称赞小孩子，不，那个要有分寸，要有分寸，真的不行。爆料而是称赞，那是就是称赞不一样。说你很棒，那个不一样，你不能把他私生活，比如说，哎，他写了一首很好的歌，一定要拿出来给大家听。哦，了解，这就不行。对，还是要尊重。崔佩仪是生活妈妈，崔妈妈是老一辈的，但那个年代的那个新妈是管女儿管得很严格的，所以那个时候崔佩仪要嫁这个老公的时候，每个人追的时候，崔佩仪妈妈都会说，那以后我们家一个月的生活费要摊出来了，你才能娶我女儿。那就是这样，现在找了一个 Sam 这么好的老公。那现在崔佩仪教育他的儿子，这个小贝克宇也是一样啊，给他学各种才艺啊什么的，也是花很多钱呢，也是这样在教。不过问一下这个，
李昂老师哈，那你妈妈给你的爱，给你的感受是什么？我觉得我妈，我绝对是被妈妈宠坏的那一种孩子。可是呢，我的妈妈宠的方式跟那个什么去喂蚊子啊什么完全不一样哈。她给了我，因为你是最小的女儿。当然哈。然后我从小无法无天啊，可是最后的那一句关键话永远都是最受用的。比如我真的是太过分的时候，我妈妈是那种老一辈的那一种很大的家族出来的，她冷冷的旁观的一两句话，你就台湾话有一句话霸过嘴啊那样哈，所以我很了解。可以感觉到那个林月云的那个那种感觉，你懂我意思吗？为什么呢？就是轻轻绵绵，可是很有力道啊！我也觉得，我觉得这个妈新也算新妈，过去也是明星哈，然后用这样的方式在豪门里面也蛮有钱的嘛，对不对？可是毕竟不是大老婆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因此。他一定看见了很多的这一种人情冷暖跟这种美感，你懂我意思哈？那么他的教他的女儿，我觉得一定是那种老辈的，就说知道分寸跟美感在哪里，可是不是那一种溺爱的。因此把侯佩岑教得好，这个我也是相信的。尤其我觉得我真的侯佩岑要结婚了，祝福他。我要讲一句话，就是说他有了我们女生所有的羡慕的一切，比如说怎么样呢？比如说他还可以跟周杰伦这样子的哇，所有的人女人的偶像还谈个小恋爱哈，不管有没有在日本有没有上床，那个是另外一回事。还有过名公子，像这个连胜文对不对哈？然后现在又嫁入一个好门哈，真的是我觉得作为一个女人很值得哈。那她可以这样子的平顺的在这么复杂的演艺圈，而且每一次的风暴好像都还能够好好的结束，我真的觉得这个妈妈一定有她的过人之处。这样的妈妈呢，就是那一种老辈的，就是真正的非常懂得厉害的妈妈，关键时刻调整一下，是而做这样的妈妈，而不要去做那一种碎碎念的，像我一样一定不会去的好妈妈。现代的妈妈要有传统的一些的想法，但注入一些心血，就是现在一些概念，对，做任何事情都要走中庸之道，就不会出错。那你妈是怎么样冷冷的两句的 bug？ 比如说举例一下好不好？那个才厉害嘞。比如有一阵子不晓得我跟我们一个亲戚就是有一个女生嘛，彼此看不顺眼诸如此类的啦，我妈妈就好了，那个家丑不可外扬，我妈妈当然来说我哈，因为她觉得说她就很他说是他没有把我教好，以至于我会去跟人家这样子。我一想，当然怎么变成是伤心的是妈妈，而妈妈在亲戚面前站抬不起头来，对不对？那么我当然就觉得说这个死不得。可他一两句话，他也没有骂我，也没有打我，也没有怎么样子，他就告诉我说害他在这个大家族里面很难立足。那演艺人员难道都受新爸新妈控制吗？有没有那种演艺人员是很反弹的？有不成功的叛逆，就是对啊，像宫泽理惠，大家知不知道日本的？从小妈妈就栽培她，从小拍写真集，然后一直要把她变成大明星，也是算是摇钱树啊。可是宫泽理惠就完全到后来就反抗，譬如说专门去结交那种有妇之夫，然后不然就是自杀，不然就是厌食，就做各种离经叛道的事情。厌食症不是她故意的，是因为这样过程里面最后心理的影响。其实好像范晓萱妈妈，因为范晓萱妈妈当时也是个音乐才女哦，也很厉害，从小培养范晓。可是范晓萱后来也是因为叛逆期，对母亲的这个爱，就是反正后来就是去穿刺，就走比较叛逆的路线了。但有那种不让爸爸妈妈来经纪公司的吗？有，就是有个天后，他每次他到我们公司的时候，就是跟我讲说这是我爸爸的照片。我们有台语天后，他说这是我爸爸的照片，不要让他到后台来，因为他爸爸是只要他到哪里表演都会去来收钱。不是，就会去闹事，甚至会找媒体来爆自己的女儿的料，如果没有要到钱的话，就是长期这样，所以他一每到一个地方，就是因为这个人很低调，就不让人家住在哪里，连公司都没有办法知道住哪里，他还会拿照片给他，这是我爸爸。因为我觉得那压力很大，压力很大，恐惧，那个是炸弹嘛，对不对？对，因为那个爸爸有时候会情绪失控，让把他们缝嘴唇，知道吗？小时候拿针线缝嘴唇。就是很夸张，按他那个，所以他弟弟就有点虐待狂，精神就有问题。会啊，这样被虐待小孩都会。你像他们有医学，就是有探讨，小朋友从小若有被虐待，他长大是记不得，但是就会造成他日后有很多发
他能够。对，所以各位伟大的母亲、父亲跟母亲，您的爱是刚刚好伟大，还是已经有点痛苦了？好不好？那我们就自己拿捏吧，好不好？希望不要造成你太大的压力。OK， 好，谢谢您的收看，祝你晚安，拜拜。